台湾掀起 Me Too 风波，网红杰哥日前也发文透露，过去曾经历两次性骚扰。他表示，16岁时曾在披萨店打工，因为当时正值母亲节，所以忙到深夜12点半才放工。他下班后走路回家时，看见有一名男子坐在摩托车上，发出奇怪的声音，从远处就能看见他的动作很奇怪，但碍于巷子并没有岔路，所以杰哥只能硬着头皮走去。走近后才发现对方是在自慰，接着那名男子竟追着他跑，让他吓得大声尖叫。所幸周边住户听见他的尖叫声，陆续开窗查看情况，对方才没有继续追下去。而他第二次遇到变态是乘坐公车去找男友的路上，当时他独自坐在后方的位置睡觉，后来感觉到有人坐在他旁边，睁开眼睛后竟发现又是个在自慰的变态。经过第一次的经历后，他当下就直接拿起高跟鞋往对方的私密部位垂下去，并立刻大声告知所乘客。杰哥也表示，这两次的经历在他记忆中仍十分鲜明，更何况是经历肢体性骚扰的受害者，肯定是一辈子的阴影啊。Bye.